第一年在这个西藏职业技术学院学习文化课，第二年在公司学习技能，第三年在公司实习，第4年就业。现在目前整个咱们跟西藏职业技术学院合作了3年，现在目前就业已经达到了80个人。从学校来到这里实习6个月，实习之后就全班里留了我们5个人，在这边继续就业。毕业之后就直接来了这个企业，在这边工作2年了。现在工作收入挺好的，这边专门老师教嘛，直到现在为止一直都在培训。